大家好，我是甘。今天呢，想跟大家分享，这个是腊香肠，这个是腊肠，哦，然后还有一些是香肠。那么其实很多人不知，可能有很多人知道，也有很多人不知道。其实腊肠啊，你看到这层皮吗？这层皮，这一层皮呢，其实是腊肠，他们常常熟包那个腊肠的时候呢，他们用的这个是塑胶带来的，这个是 plastic 来的，哦，不是那个那个猪肉的那个肉皮啊，或者是他们那个，并不是那个好像猪的那个肠子啊，这些皮肤啊，不是咯，这个是腊肠来，这个是腊肠或者是香肠他们的那个塑料 plastic。为什么我会说这个东西呢？因为之前呢，我在去买一些有炒饭啊，还是什么，还是一些宫保鸡饭啊，还是什么的时候呢，有一些人他们有放在炒的过程，他们有放一些腊肠嘛，那么或者是香肠，那么他们呢就是怎么做呢？其实他们，我觉得那些主厨的人呐、啊，主菜的人呐、啊，他们没有意识到，其实这个是一个很危险的事情。你试想想看，如果你把这个塑胶的东西不小心吃进肚子会怎么办？那个鸟类啊、鱼类啊，他们吃了塑料的时候呢，为什么会死掉？就是因为他们里面的那些塑胶的东西全部死。都残留在他们的身体里面，不能排出来。那么，如果你把这个腊肠呢，它的塑胶或者是香肠的塑胶，不小心让被那些消费者他们吃进肚子的时候，你会怎么办？难道叫他们把那个塑胶从大便那里倒出来吗？很有可能他们会残留在那个身体里面，出不来。那么可能就要需要开刀还是什么？那就会有生命的危险，所以我想奉劝一些主厨们，一些厨师，当你们叫人家切菜或者是切东西的时候，记得如果他们是有这些香肠或者腊肠的时候，叫他们把这层皮拿掉，哦，拿掉了之后呢，才来切，要不然的话呢，会有很多食物被。会有很多事情发生，包括可能吃人家吃进肚子里面那个塑胶的东西，全部在身体里面出不来，那么到时候就是会有很受到生命的危险，哦，甚至可能会有人死掉，所以这个是一个很严重的问题，厨师们，请你们要记得，不要当你们在做菜的时候，真的是要小心这一些东西，就算。这些东西不是你们切的，是你们叫你们的厨房的帮手来切的话，你们都需要注意这一些。当把这些塑料弄掉了之后，或者是香肠弄掉了之后，或者是那个腊肠啊香肠都好，你弄掉了之后才来切，才来煮菜，要不然的话，每个人吃到的这个塑料，他们不知道。因为之前我以前也是不知道，我以为这个是可以吃的，其实这个是塑料来的，这个是 plastic 不能吃的，所以大家要记得哦，如果你们有煮这个腊肠、香肠或者是什么东西都好了哦，记得你们这个东西一定要拿掉，拿掉了之后呢，才来切、才来煎、才来炸都可以，但是还有腊肠的东西，这个就是我想跟大家，包括一些家庭主妇啊。他们就是跟厨师啊，他们要给他们一个警惕，哦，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甘。今天呢，想跟大家分享，这个是腊香肠，这个是腊肠，然后还有一些是香肠。那么其实很多人不知，可能有很多人知道，也有很多人不知道。其实腊肠啊，你看到这层皮吗？这层皮，这一层皮呢，其实是腊肠他们常常熟包。
包那个腊肠的时候呢，他们用的这个是塑胶袋来的，这个是 plastic 来的，哦，不是那个那个猪肉的那个肉皮啊，或者是他们那个，并不是那个好像猪的那个肠子啊，这些皮肤啊，不是的，这个是腊肠来，这个是腊肠或者是香肠他们的那个塑料 plastic。为什么我会说这个东西呢？因为之前呢，我在去买一些有炒饭啊，还是什么，还是一些宫保那个宫保鸡饭啊，还是什么的时候呢，有一些人他们有放在炒的过程，他们有放一些腊肠嘛，那么或者是香肠，那么他们呢就是怎么做呢？其实他们，我觉得那些主厨的人呢，主菜的人呢，他们没有意识到，其实这个是一个很危险的事情。你试想想看，如果你把这个塑胶的东西不小心吃进肚子，会怎么办？那个鸟类啊、鱼类啊，他们吃了塑料的时候呢，为什么会死掉？就是因为他们里面的那些塑胶的东西全部死。残留在他们的身体里面不能排出来，那么如果你把这个腊肠啊，它的塑胶或者是香肠的塑胶不小心让被那些消费者他们吃进肚子的时候，你会怎么办？难道叫他们把那个塑胶从大便那里倒出来吗？很有可能他们会残留在那个身体里面出不来，那么可能就要需要开刀还是什么，那就会有生命的危险。所以我想奉劝一些主厨们啊，一些厨师，当你们叫人家切菜或者是切东西的时候，记得如果他们是有这些香肠或者腊肠的时候，叫他们把这层皮拿掉啊，拿掉，拿掉了之后呢才来切，要不然的话呢会有很多食物被会有很多事情发生，包括可能人家吃进肚子里面那个塑胶的东西全部在身体里面出不来，那么到时候就是会有很受到生命的危险啊，甚至可能会有人死掉啊，所以这个是一个很严重的问题。厨师们，请你们要记得，不要当你们在做菜的时候，真的是要小心这些东西，就算。这些东西不是你们切的，是你们叫你们的厨房的帮手来切的话，你们都需要注意这些。当把这些塑料弄掉了之后，或者是香肠弄掉了之后，或者是那个腊肠啊香肠都好，你弄掉了之后才来切，才来煮菜，要不然的话，每个人吃到的这塑料，他们不知道。因为之前我以前不知道，我以为这个是可以吃的，其实这个是塑料来的，这个是 plastic 不能吃的，所以大家要记得啊，如果你们有煮这个腊肠、香肠或者是什么东西的好了啊，记得你们这个东西一定要拿掉了之后呢，才来切、才来煎、才来炸都可以，但是还有腊肠的东西，这个是我想跟大家，包括一些家庭主妇他们就是跟厨师啊，他们要给他们一个警惕哦。谢谢大家。The Baba.